这个歌非常好听哈，好听好听。现在西门町刚刚做这个面貌拢无啥同款。啊，你今仔日要来点什么歌？我点一条迄个阿爸的西门町。阿爸的西门町，是刚才你做囡仔不？伫个西门町底下做什么生意嘛？无安怎？拢无安怎？无啦，你今日看个敢那，你有去西门町冤家无？无啦。啊，你有去遐做生意，还是有啥物代志，互你印象深刻？万唔捌啦，因为细汉的时阵吼。哦，伊这社区都算一个庄家所在。是。啊，要去城内，阮即摆较早讲城内是，我西门町用面啦。哦，遐当作老店嘛。啊，较早的时阵，阮爸伊来讲吼，恁若较乖吼，爸才带恁来西门町遐行行。哦。啊，即摆算阮爸结婚几多年啊？啊，都今仔日有这个机会吼。哎呦。啊，点一下这个歌，好听一下。哎，明白。啊，应该借这个机会吼，啊讲。等于讲，厝内是大人吼，真正爱孝服。是，因为毕竟这无去的物件吼，才知影好珍惜了。哦，啊就讲，是啦，是讲差，借这机会点一下阿爸的西门町，给阮爸听一下。好，哇，今天我很开心的听他讲这样，听他这样讲哈，每一个人都要要有孝，要孝心，真的孝心很重要。我真的有福气，因为哈，人大家讲穷，你穿较久，我一定存足济。我讲吼，我唔是存穿是要算啥，穿也是要算啥。哎呦，我算照的。你算几条呀？对，因为我两个老人家都是90几岁，我很有福气。你真有福气，你有好啊。是。我跟他一年了。拜西门町来个破相吹起来，诺凡。火车声，下晡去看电影。少年青春的美梦，五花十色，藏在小街巷。伊讲甲伊早无相共，雨水嘛无遮重。想起当初留咧西门町，高喊高叫真认真，南北二路来竞争。头家顾客有人情，人人充满充满希望，五花十色客伫小街巷。伊讲甲伊早无相共，朋友嘛无吃饭。想起当初留咧西门町，高喊高叫真认真，南北二路来竞争。头家顾客有人情，人人生活充满了希望，五花十色客伫小街巷。伊讲甲伊早无相共，朋友嘛无吃饭。阿爸的西门町，阿爸的西门町，火车转落土脚底的路边静，找无伊早。阿爸的西门町，阿爸的西门町，阿爸的西门町，火车转落土脚底，街路平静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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找无伊在。西门町，
歌非常好听哈。好听好听。现在西门町刚刚在这里面貌拢无啥共款。是是，因为这首歌其实我之前是较无听过，是啊，尾啊就是去网络面顶 YouTube 搜寻，然后发觉。因为他有放一些那些西门町的影像，像西门町是以前是一个圆环，然后有火车经过，这些东西一再弯转播，嗯，怎样的代志？是，对啊。所以时代进步吼，咱得怀念看大家时光。